情的時候，是一名消防員，守護城市也守護家的平安。最難忘的是帶着牌火柴仔，一家人去海洋公園，開心遊玩，孩子慢慢長大。我們的日子平凡又溫暖，一家人平安就是最大福氣。傳言和二老樹散水，回首了一生，最珍惜的始終是身邊這位伴我多年的人。退休後，我和太太起去日本旅行，牽着手遊看風景，心裏滿是安穩。一生奮鬥過，快樂過，現在只願家兒平安健康，牽着彼此的手慢慢到老。